大家好，我是超乐哥。昨天一个粉丝特地开车过来问我，说他的车呢底盘异响松散，走在不好的路面，夸夸嗒嗒的响。他在本地他们一家修理厂，人家看了说，先换4根减震再说，就是咱们说的那个避震。其实咱们车上的减震只要不漏油，它是不会坏的。我今天就把我的车先给升起来，给朋友们看看。咱们正常车上一旦出现这种异响松散的话，是哪些小东西坏了，并不是说这种大件坏的。咱们呢既花最少的钱，又可以把它很好的解决一下，给朋友们现场看一下。第一，我们要看的就是和避震上连接的这个小束拉杆，每一个车都有，它最容易受损，也最容易晃动。当我们车在不平的路面或者是拐大弯的时候，它起了一个稳定车身的作用，所以说它受力最大，那么它容易坏的最快，但是它的价位呢也是最低的，两边都有，一边一个，然后挑动保持车身的平衡，所以说它是车底盘件最容易坏的，很多咯咯噔噔响的路面都是它造成的。第二的话就是它对称的平衡杆套，一边一个，这两个套呢也非常的便宜，从这个位置朋友们可以看得很清晰，就是这两个平衡杆套容易咯咯吱吱响，或者是哭哭通通的响，它都会响。那一个套呢也就10块钱，所以说这两样如果说底盘响，咱们首先考虑了要更换它。那么第二个最重要的就是下支臂上的这个小球头，还有方向机的外拉杆球头，两边都是对称的。这个如果坏的话，我们用手可以晃动它，它都比较旷。像我车上这一个已经有裂缝了，但是它还没有旷动，这种就属于橡胶的正常老化。等它裂开完了以后呢，后期慢慢的会坏，到时候再换也不晚。当然这一种坏的话，咱们人为的可以晃动，当我们晃动轮胎的话，它就很明显的就会旷动，所以说第二步才考虑它会不会坏。第三也是最重要的，就是咱们的外球笼。这是球笼的防尘套，顺着这往里边看，这是内球笼，两边对应的都有内球笼。之前有朋友问过我说，见这个内球笼上面很多油，是不是里边这个油封坏了？很多地方说让它换球笼，其实这个不用换，它里边是黄油，因为它离变速箱和发动机最近，它受热快，那么里边的黄油化了以后呢，会多少的渗出来一点，所以就形成了这一种，像这种都是正常的。所以说朋友们也不要害怕，不用更换，都属于正常。你看我的车两边都一模一样，我也没有管它，只要这个变速箱下边有湿的地方，但它没滴下来，那都属于一个正常的情况。所以说朋友们不要害怕。如果说咱们发现防尘套烂了，就像我们今天换的这一个，给朋友们看一下，这是今天换下来的一个外球笼。像这一种防尘套烂了，你还不换它，那它里边黄油全部都会出去，出去以后里边呢就会形成一个没有润滑干磨，那么里边这种滚针还有这个保柱架很快就会磨损，磨损以后我们拐弯的时候打方向咯咯巴巴的响，那就是这个球笼坏。如果响了你还不换，那么它里边这个半轴呢就会打成一个打滑空转，到这个时候咱们的车就抛锚在路上。所以说这也是最重要，但是只要朋友们随时留意观察它这个防尘套，防尘套没烂，这个球笼是不会坏；防尘套烂的话，赶快换，就不用换这个外球笼。第四的话，咱们才考虑到上面的避震，这就是他们的减震，有些人叫避震。减震是最不容易坏的，但是很多朋友们去一说下边响，先换减震，其实都是被忽悠了。减震坏不坏，咱们人为的都可以看出来。我落下来给朋友们看一下减震坏的情况是什么样的。减震漏油不漏油的话，朋友们可以从这个位置看，吹减震吸这个位置，像它这根减震呢就是轻微的漏油，这种油是和水不一样，它是不会干的，所以说像这种情况我们才考虑到要不要换减震。那正常什么样呢？给朋友们看一下，如果这里边很干，像这样，它里边呢就是减震筋儿，它下边呢没有一丁点油，那么这一种的话就是不漏油，你别管它外观多旧，那么这根减震就是好减震，没有事的。像这一根一样，这根看得非常的清晰，这一种呢它边上就没有一点油，那么这种减震呢就是不漏油，好好的没事。所以说像这种情况都不用换。
给朋友们看，如果说你还是怀疑减震上面响，那也不是减震响，减震不漏油，那很可能就是减震的上顶角。这个就是减震的上顶角，它上面呢全是橡胶，时间长了容易压缩，压缩以后呢就变薄，它在上面就也会咕咕咚咚响。你看这时候我用手，它里边的这个缝隙就比较大，而且上面这个呢是它的压力轴承，时间长了打方向咯咯嘣嘣的也会响。所以说减震最贵，减震它不容易坏，主要还是减震一圈的这些附件，我们呢先逐一的换这种小件，相信呢这样可以省钱，还可以解决更多这种杂音。这就是底盘上最容易出现问题的几个地方。后轮的话，它是最不容易响，因为后边它不吃力，不涉及到转向，所以说它后边更不容易坏。如果说车也出现了有这种松旷异响的话，先检查这些小问题，最后才考虑减震。希望这个视频呢对大家有所帮助，感谢朋友们的支持，再见。